99%的特斯拉车主啊，肯定会遇到这样的一个问题：当你的车行驶了3年或者是5万公里啊，在打死方向盘倒车啊，或者是过减速带的时候，就会有这种声音。还有啊，就是这个支臂胶套容易老化断裂，打方向异响，就是因为这个上叉臂的内球头干膜没有润滑，所以产生的异响。我们只需要更换改进版的这个上叉臂，这个支臂呢，只要这个球头没有松旷，没有间隙我们单独更换这个胶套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如果你的特斯拉也有底盘异响和松散的问题可以过来找我，我来帮你节约维修费用。